咱所敬请所有的贵宾，出来迎接国长大家平安。我相信这个时刻，是咱台湾基督教会历史一个新的时刻，代表一个新的时间、新的团队、新的条件。接下来搁一个拍手来。听我的弟兄弟，我感谢你。我们透过今仔日礼拜，叫做芳芳的节，就注定感恩。我们透过今仔日礼拜，叫做搁这个上帝你的面前来回应上帝你的情，搁一个献我家己，也互我这个总会在总干事、助理总干事、干事一个新的开始。也我所有来宾、所有兄弟能够勇敢的，也正准伊背后的代表，是守伫上帝你的面前。我最近来经历做上帝你交代我的事工，搁一个献出我的感谢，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。今日由咱主要所读的圣经，有一个题目叫做事工甲条件，我咱最近来反省做一个里面。我首先头一点要讲的是，这个表示欢迎，但总为新的开始。我相信，咱在座包括咱地方的所有教会，对咱这个干事的团队，也是新的团队，的确有真深深的期待。同时，伫个期待背后，咱要怎样来扮演咱的角色？伫期待背后，咱要怎样让咱在当今伊个事奉的经历更加清楚在，这是一个上帝的呼召。只是一个微信，这是一个事。所以讲到事奉，是事奉三个元素，这较袂错。这三个元素也要透过今仔日咱的这个礼拜，也透过咱的使用，搁一摆来思考这三个元素。咱你讲事奉，事奉你呼召，事奉你不可以微信。事奉是非使命，呼召、委身、使命，这是咱做一个事奉者随时啊，放伫咱的脑海中，也随时咱来提醒咱家己，也随时咱伫个所在互相来祈祷。事奉这个爱讲的，今日上帝来呼召咱这个当中，只是咱总会处所，这个所在来做到。我相信这个呼召意义啦，这个呼召的确毋是咱为了一个工作，也是一个敬畏，也是一个上班的所在，也是一个你的是工作的成就。你的呼召较重要是上帝呼召咱人，呼召咱每一个人，有咱是咱人的受呼召，才要来完成这个事工。所以呼召头一项是咧讲起上帝呼召咱人。而且人的顶面，就是以有所书第4章第10所讲的圣经上，这样子讲，所以我点日主做求安尼来奉命，惊代志就家己所受的。所以呼召意义就是要帮咱提醒咱，是上帝呼召咱，然后咱惊代志就合乎上帝所呼召咱的，是将人咱的献身来当做呼召。上帝，事奉的第二元素，委身。委身，这较毋是讲委身是咱一个团体，一个事奉的团体，一个角色，一个团队。委身更加重要是等到上帝面前，委身是上帝，甲主结。我只用一个牧师的自言词。利用这个牧师的自言词，应用我一世人，我每一届在做牧师的时，我咧实践的是其中一句。这个牧师
伊就任的时阵，伊讲起，讲今仔日我就任正做台湾叫长老教会、五教会的牧师的时阵，我就是委身伫台湾，我就是委身伫即个台道，台湾叫做长老教会、五教会的牧师，我就是委身伫即间教会，我就是委身伫台湾基督长老教会，所以我委身伫我的地方教会，我委身伫总会，我委身伫咱所有这台道组织台湾这个。我也微信来讲，所以这个微信我相信上帝靠这样的时候，了咱继续做在，咱微信的总会就是要来服侍这个教会，咱微信是到叫长老教会，咱就是爱微信叫长老教会，和咱的使命跟咱的精神，咱就是微信来完成这个。师傅第三个使命，我想使命，英语叫做 mission。使命就是宣告，总会到底的做事，总会的完成是。有真侪事工，地方教会的期待，社会的期待。总是若是完整的一句话，咱按2年来讲，总会其实就是完成使命，完成宣告，完成上帝伊历史上交代咱的使命，完成伫圣经内底对咱的价值，上帝按咱的宣告。我想这个是咱的使命，这是咱正人对咱的期待。所以到这点，欢迎咱加入总会这个学长咱开始。第二点，大家来分享，我相信伫师傅的点里，咱的确会帮到这个。上帝给我这个机会，这几年真侪总会干部，所以不够有机会，总会事务所才出入面，不够有机会也接近着咱总会事务所才会动工。我对真心的感谢，我若是我的确我做会在做事工，我是觉得总会上班，因为看到起来咱总会在当中，真正是你个所在在做，真真正在做，毋若真正在做，佫有时是所付出的，敢若外面对的期待落差，但是对的期待还未到完全，所以才压力的承担。这个目标最挑战的中间，我相信在这个情况，咱当深深体会到，其咱书方的表面的确最挑战。尤其咱所读的圣经摩西，率领所记载，摩西以书方的表面以往碰到最挑战，我古无效，这5项检查也是咱总会在当中，在相比对咱的将来要面对的挑战。头一项，摩西家己认为我家己的能力无够，认为我家己的能力无够。虽然所看的圣经，从我上帝对摩西讲，你着去激发了我，也从我的百姓对埃及的所在传出来。摩西发的是，摩西发的是讲我是谁？我是什么人？竟然通去激发了我？我是什么人？竟然会当去传以色列百姓出来？我相信，今日咱面对更高的挑战，面对社会这个挑战，咱如何能够我担这个角色？我是谁？我爱可以当去完成这么大的事，这么多教会正教会这样的期待，咱感觉来，咱感觉咱自己当初是准备好，在碰到最困难的时阵。最我讲的议题，我讲的意见的时阵，我感觉我对了了。第二项我所做的这个，就是面对我的完全所有的对象，伊袂当面对，但完全所有的对象，包括圣经里记载，经过将以色列百姓经过10个灾难，来到旷野。上帝把伊迄个所在看去，你今日前的迄个过程中间，上帝怎样听神了技术，总是伫这时阵，当伊家己拄着艰苦、拄着困难、拄着挑战的时阵，伊所有是卖，伊卖阮伫旷野所在无水，伊卖阮伫旷野所在无通食，就是上帝讲落马啦，上帝迄个所在，伫迄个所在，互伊有水。
总是上帝啊，互伊迄所在看人阿爸哩啊，总是环境一个变化，铸就一个国家。摩西其实来说，40天会接受上帝的条例，那边有山顶，才会山骹才会变。这个40天对来讲是结束。 所在，伊个袂当满足会众的期待，袂当满足家己生活的期望的期待时，有时人就转换，有时人就软请，有时人就交做无对上的感觉。第三，摩西遇到的挑战，就是孤军奋斗，个这个伊个所在，伊需要对这一切。 在新约里有记载，跟摩西、甲阿玛利亚遐竞争，就是跟摩西去顶头的时阵，摩西阿伦无你是山顶，到山口顶去山骹，就是来看摩西伊个所在起义。当伊手举起的时阵，伊的军备正正来作战，就是伊的手的事，伊的手会算得落来。 伊个手就算得落来，因为伊看见伊家己个做法，所以需要阿伦互你，你来都来控伊个手。我想这嘛是对咱一个提醒，咱需要虽然咱每一个人工作性是无同，每一个负责个事工无同，总是咱永远是一个。咱大家记一个，也是讲我会当做是比较。我是无会久久会长大，我是。 邀请我会讲一句话，对伊来讲，无说你会当做啥物事，我笑笑会讲，你讲会当唱。啊，我讲，咱来学一句话好，咱要来做件做事。因为我想讲无事干，无事情来做事，是咱要做一件事情。所以，迄个孤军奋斗需要支援，就是咱用咱做一件。摩西第四个条件是，摩西第四个条件就是超过你的工作量，超额负荷，需要分工合作。我相信这道理咱知，就是伊个军人伫迄个所在结合，看到伊所做，伊个所在所感觉到，你所做无够好，因为你家己一个人袂当办理这事，所以只共款就是互咱一个法则，咱有做的工作量超过咱，就是咱个怎样伫个所在分工来合作。 摩西对我的条件是书面性条件，是要团结。书面性条件是要团结。上帝交代咱无讲迄个书面，就是上帝互咱有限的时间，互咱有限的责任，互咱有限的能力。所以毋是我家己会当做啥物事，我做了，我可以当我继续的人会当完成啥物，这个叫书面的事情。 这叫做永续经营，这叫做一代一代。我是书中结合咱这个摩西做了最多这历史这多条件。这个多条件中间，我只有去讲3部分，我咱做起来的。头一项，咱要真清楚知，咱是一个团队。当咱看到这个时，伊个时我家己我家己。 无够，就是会记哩，咱是一个团队，咱是一个团队，然后咱事务所是咱的团队，咱的第9个6点到9个遐济，也是咱带队的同工，所以咱需要翻转咱的家己的想法。第二个，就是不一，咱是一个团队，总会是咱的，咱是总会，咱彼此同心合作。第二句话，意思我们头前中间，我需要你。 在当工记你时常压记你的手，哦，你的手叫做一个祈祷的手，祈祷的手的中间，上帝做你所爱。第三句话，就咱需要念这个是需要规律，应了我是地。最后第三点，期待咱这个团队，咱这个同工，一旦加做咱正人甲正教。 我来讲对正人甲正教，
服侍众人，甲服侍众教会是咱的需要。其实服侍顶面，咱会当有做的成就，就是更加重要。迄个成就的背后，就是咱来互相伫个所在来勉励，看别人比家己强，看别人伫迄个所在，互咱所做，毋是讲要别人欢喜，是说的有所说对人心，对人在家己所说讲，咱甘心做工，亲像做或自做，毋是家己做。但欢喜伫即个所在，毋是讲为着把钱的事工来做。是为着上帝国永远的时间来做，服侍有做做圣经，服侍有做做诉苦。我时常用一句话来勉励我家己，来勉励我就是当当。这句话不是我讲的，是引用一个神学家所讲的一句话。伊讲不是最大的收获，不是成就，乃是关系。服侍上多，服侍最大的收益，毋是讲迄个成就。毋是讲迄个看会到迄个成就、迄个成功，是迄个关系。迄个关系是你真心的，是你去服侍着你甲上帝关系有持续无？迄个关系是你甲同工的关系，是毋是当哪同工、哪服侍关系、彼此关系哪好好？也是你服侍到一个程度了，你失去就做人。你服侍着你迄个关系是你甲家己的关系，你服侍着你更加了解家己的意点。了解家己的观点，了解家己的本事，也了解家己所教的所在。马上就做到咱。咱的总会，新的团体开始了，像咱的教会，你都教会新拢做别讲，咱的教会是啥物意思？咱的教会是要互人真正听甲毋茫有记，也期待咱的总会所完成的，是真正一个记。这个记是听，较唔好，也记在咱的当中，就互人看着咱的戏，这个是看经历了上帝的听天来回应上帝的这个，经历了圣经的最高，不然对咱的重要，是发生啥事？听我的弟兄姊妹，感谢你，感谢你。这个助理总干事该班地就你受这感恩的，我搁代表上帝你的话，求上帝你的话点指愿，互阮记阮的心内，互阮彼此来勉励，互阮最高会当了解的，哪事哪地，互主要所有的希望，阿门。